一、二、三。我台边慢慢靠站的火车，搁看见来去的人影。一个人伫咧都市生活，拢有家己美丽的牵挂。车窗外点点过去的光线，一幕一幕拢亲像电影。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是苏有龙苏有龙的歌曲苏有龙其实就是苏露就是苏露这个苏有龙呢改了好几个名字这个其中他的一个名字那他现在呢他叫苏露，路是哪个路？道路马路的那个路来，这首歌是心若落车真好听，在这个拍摄我唱了不好来去 YouTube 呢欣赏苏有龙的歌声，更加好听这首歌呢，作词是陈英吉，作曲嘛是陈英吉先生这首歌写得真好听。来，E 等于 F就是这首歌是 F 大调这首 F 大调，4拍子，1个小节有4拍啦。速度咱们唱多紧呢？1分钟爱唱69拍1分钟要唱69拍。来，接下来我们就给大家介绍这首歌心若落车来。我们看第一小节，第一拍要休息，停咪咪咪咪咪瑞哆瑞嗦嗦1、2火车，然后边个2拍来停咪咪咪咪咪瑞哆瑞嗦嗦，停我瑞咪滑音请带进来，我停我台边。慢慢靠站的火车，搁一摆来停我台边。慢慢靠站的火车，停咪哆哆拉嗦咪瑞嗦咪咪哆哆，搁看见这个歌。前面3/4拍休息，所以这个歌只有1/4拍，很短呢。停咪哆哆。拉嗦咪拉嗦咪拉有附点，所以嗦就变短了，长短拍拉长缩短，嗦再延长半拍，拉嗦咪差不多就是这样，这里要一下，对不对？来去来去，搁看见搁看见，来去去虽然只有1/4拍，可是后面延长半拍，这个请把尾音唱出来。尾音是什么？搁看见来去的人影，人影是什么？嗦咪来，搁看见来去的人影，2、3、4停，好来，啦啦啦。咪拉嗦嗦咪瑞瑞哆，啦啦啦，咪拉嗦嗦咪瑞瑞哆，一个人，人这个拉呢有滑音，嗦啦，人，一个人，伫咧都市生活，停。一个人伫咧都市生活，啦咪瑞瑞，啦嗦嗦瑞瑞，2、3、4，啦咪瑞瑞，啦嗦嗦瑞瑞，2、3、4，拢有家己美丽的牵挂，牵呢有滑音这个要转音一下来，拢有家己美丽的牵挂，3、4
反复。好，来，我们从头来反复呢，要唱第2行歌词了。恰停，恰当我点点过去的光线，一幕一幕拢亲像电影。好，再来呢，后面这3句因为不一样啊，3小节不一样，所以要跳第2。好，来，我们从我们先把这个2给它唱完，然后来从唱第1，然后来接第2，来动。来，我们再看一下来。头前这句呢，咱来练下这句对不一幕一幕拢亲像电影2、3、4。好，来接这个第2，来停哆。来，这个是雷嗦咪瑞哆哆啦啦嗦嗦咪嗦瑞西西哆。来停。哆啦啦嗦停嗦咪嗦瑞西西哆呀亲咪咪，请把滑音带进来。呀亲咪半停，一个人这个字一定要转音，要不然会变成这样。一个人是什么东西？一个人，哎，一个人。我们唱歌其实就是说话的延续，所以请一定不要唱。我们在练唱歌的时候呢，请有机会就把它录音下来听听看，你自己唱的是一个人还是一个人啊？这个没有滑音，没有转音，这个狼就变成啷了啊！啷是什么东西？这不是字啦，所以转音滑音很重要啊，一定要注意一下。呀，亲密半，一个人路拖磨，停。呀，亲密半停，一个人路拖磨，拉嗦拉哆哆拉哆，拉嗦拉哆哆拉哆，停，拉嗦拉哆哆拉哆，哎。填半拍休息，敢是命运点的歌点，甘点的亲，这都打圈圈的这个字都要闭口哦，请大家要注意来。敢是命运点的歌，来瑞哆瑞，咪瑞哆瑞，后面还有一排嘞，东像袂煞。好，来，接下去就副歌来。敢是命运点的歌，拢像袂煞。人生啊，哎，接下去副歌，好，来，等一下，我们来把主歌2段连起来，来，我台边来停，我台边慢慢错站的火车，搁看见来去。的人影3、4停，一个人伫咧都市生活，拢有家己美丽的牵挂，反复。加糖我点点过，来，我先把谱拉好来停。加糖我点点过去的光线，一幕一幕拢亲像电影，呀亲密半。好，来，我这里暂停一下。同学说呢，这个雅亲密半，它是个雅呢多，它常常会拉不到，找不到，那怎么办呢？来，我们练习的时候注意一下，来，咪多咪。咪哆哆拉嗦，一幕一幕拢亲拢亲像电影，电瑞嗦咪，电影是咪瑞哆啊，哆找到了没？哆啦啦嗦啊，所以我就这样练的，拢亲像电影咪瑞哆。呀，亲密半，一个人。好，我们再连一次来。
拢亲像电影动听，也深暝半，一个人愈拖磨，敢是命运念的歌，拢唱袂煞。好。这个刷只有一拍半哦，来，嗦哆来咪来咪来咪，嗦嗦哆来咪来哆来，哎，这个拢单伫遐后壁佫一拍来，好，人生那人生那袂那花帮的列车，人生就像是末班的列车来，人生那袂帮的列车，好，一摆来。人生那袂放的列车，无要话音带进来，无注定有人等伫遐，啊，佫一摆来，人生那袂放的列车，无注定有人等伫遐，咪瑞哆啦啦。咪瑞哆啦啦，哎，有时看看哆啦，看有2个音，哆啦，有时看看，哎，还有这个看呢，后面的这2个拉呢，要有一条连接线连起来拍摄，我没有连到哈，哎，这个同学手上如果有谱，请帮我自己连一下来，有时看看哆来咪来咪咪，哎。游玩下孤单，下孤单就是那么孤单啊！那这孤单呢，比这么孤单呢、有哆来咪来咪咪，孤单要延长半拍。有都玩下孤单，有时看看，又玩下孤单。咪瑞哆哆哆啦哆，感激过去每一段，感激过去每一段。来，有缘无分的运命。拉嗦嗦咪咪来咪哦，你看这个拉嗦嗦哦，来这个有缘是低音的，中音的啦。你看头上脚架都没有点啊，无分呢，无分头上有点呢，所以这个无分的嗦啊，可以说是这首歌。来，我们看一下这首歌，还有拉头顶上有点的吗？啊，哎，我好像没看到啊，各位您有帮我看到吗？啊，哎，所以如果头上拉头顶上都没有点，那么这个嗦哦，有缘无分的文名就是这首歌最高音的地方啊，所以有缘无，哎，嘴巴要张大哈，感激过去每一段，来再一次来，感激过去每一段。好，过一摆来，感激袂去每一段，拉嗦嗦咪咪来咪，有缘无分的运命。哎，运命2个字合起来只有半拍哦，拉嗦嗦咪咪来咪，有缘无分的运命，咪瑞哆啦瑞。担心那落车，瑞瑞咪啦瑞咪哆2、3、4，瑞瑞咪啦哆瑞啦瑞咪啦瑞咪哆2、3、4，你敢会记我？担心那落车，你敢会记我？哎，这样唱到这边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怎么样？哎，歌谱继续往下面走，间奏7小节，然后反复那边按多唱呢，反复再唱，按头来哈，来我把谱拉好。来，我们把歌谱拉好啊。那我们反复呢，一样，主歌1唱完，唱主歌2，然后再接下来唱副歌。好，来，我们来继续哟，来，大家准备好了吗？一起来，停！我台边慢慢靠站的火车，搁看见来去的人影。
一个人伫咧都市生活，拢有家己美丽的牵挂。停车窗外点点过去的光线，是无一幕拢亲像电影。多啦掠深暝半，一个人愈拖磨，敢是命运点的歌，拢唱袂煞。人生若袂放的列车，无注定有人等伫遐。有时看看，犹原遐孤单。感谢过去每一段有缘无分的运命，但心若落车，你敢会记？哎，来，我们唱到会记的时候呢，隔壁是高帽子一啊，我们第二遍要唱高帽子二，对不对？我儿，哎。刚才第一遍我要唱四小节，4拍啊。第二遍呢，第二遍我只有2拍。担心若落车，你敢会记我儿？人生然后呢，say new 啊，这表示什么？哎，表示要接副歌了，还记得吗？副歌怎么唱？人生若袂放的列车，无注定有人等伫遐。有时看看，犹原遐孤单。感激过去每一段有缘无分的运命。担心若落车，你敢会记我？停好。刚刚这里忘了标注呢，担心若落车，你敢会记我？第3遍的时候唱跟第1遍一样啊，所以要唱4拍啊，唱到这里呢就结束了哈。这首歌呢是收录的《心若落车》，真好听哈，拍摄了哈。岳云老师的声无够高亢啊，所以唱了无好听。大家会使来去 YouTube 欣赏一下苏有容小姐的演唱，再回来学习这首好听的歌曲啊，就会觉得更棒。这首歌呢词曲作者是陈英吉先生，原唱苏有容，真的很赞啊，推荐给大家啊。这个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给岳云爱唱歌，给岳云老师呢订阅按赞啊来。要记得打开小铃铛，当有新作品出来的时候呢，就会有系统来提醒你啊。今天我们这首《心若落车》都给大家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